陌生吧，这边就是台北市最知名的地标之一——中正纪念堂。没错，这里呢就是位于台北市西南侧的中正区，因为呢它是比较早期开发的区域，而且呢这边有许多中央政府机关、博爱特区，还有呢重要的交通枢纽台北车站，所以呢这边也是台北都会区的核心。哇，瑞瑞，你介绍的很可以耶！还是今天由你带我们探访中正区好了。不行啦，我们还是需要老师啊，这种需要庞大知识量的，还是要请老师出场啦。可是老师嘞？老师为什么不见了？请根据提示内容，在广大的中正纪念堂突破重重关卡，寻找老师吧！哈哈哈！太难了吧？什么啊？一次难哎！天哪！来，手机来了，手机依照数字顺序解锁。哇，这个很用心的，这个有够大台，这个厉害，我知道，我们直接打电话给他，他在哪里？好，老师电话是，我也不知道老师电话是，好啦，来啦，依照数字顺序解锁，我知道了，这边有那个有顺序嘛，1、2、3、4、5、6、7、8、9，这样子很容易啊，这个我是小天才，你很厉害你怎么那么厉害啊？好，开锁，下面，我就是小聪明，1、2、3、4、5、6、7、8、9。有啦，真的，你很厉害！然后第二个提示是坐标点，好，坐标点应该是要开地图。好，输入这个图，有了，那这个坐标，嘿，有啦，看到了，那我们就照这个地图走吧。好，来，走吧。那这个给你，因为我是路痴，我是路痴。好，那我要试试看哦。好，走，你找得到吗？是这里吗？好像是这里哎，究竟是往右边还是往左边？那你看一下要往哪边走？这边，这边吗？不是啦，是这边啦。哎呦，帮我剪掉啦！哎呦，丢脸呢。对啦，这里啦。现在就在那边。啊，我看到老师了啦，老师在那里啦。真的耶！老师，你今天看起来好悠哉哦。老师。我们以为你今天会扮青蛙耶。对啊，老师为什么要扮青蛙？你上次是斑马啊。对啊，这边是在这个湖边，老师应该扮那个蛙。刮一下青蛙。但今天天气这么冷，我们一起刮一下。好，我们一起刮，1、2、3，刮。好的，我们配合，太好了。老师，你真的越来越大哎！中正纪念堂这么大，你好意思躲起来让我们找？对啊，他让我们这样这个走那么远，老师，我们让你一个人多尴尬。不要这样嘛。下次老师你就躲着，我们就自己出去玩了。真的，那就变成节目我自己主持咯。也 OK 啦。好，但因为今天就是想让你们走实际走一下，就让你们感受到，因为中正纪念堂确实本身就是非常的大。对，那你们实际走了一圈才发现，我们今天其实有非常多的东西要讲。不过为了体恤你们呢，就是因为这园区也太大了，所以呢，体恤我们。对，所以我们就是有先拆了几个部分，那你们就可以选择你们比较想要认识的部分，不然全部都录完，我相信你们今天可能就瘫掉了。这样，老师应该是你不想讲那么多，被我发现，不要推到我的身上了，不要太大声，不要让观众朋友听到。对，我们都是很认真的、优质的节目。Hi, 有一只鸽子。Hello, 你也要一起录影吗？很不怕我们的吗？我还有点怕他，不要，拜托，不要。那我们现在要去哪里？就是我们现在有五个区域，我们就是有这边牌楼区、民主大道区，然后祖堂区、梅花区，跟我们的奇异区，然后看你们想先特别知道哪一家，我们再介绍这边。好像是异奇区我看一下，真的有看法。你很厉害，就在考考你们，要认真看。我看你们都没有看，都听我讲，可能听错怎么办？老师这个反应很 OK 哦，但是还是会把你剪进去。好，那给瑞瑞选好了。那我觉得这个看起来比较像室内，是不是？室内室外都有。那我选3。就是不想吹风。先去三。好，要不要？所以我们就先去我们的祖堂体区。好，那我们就要祖堂体区出发喽。走。耶、yeah, ，老师，那我们来到的是中正纪念堂哪一区嘞？我们现在来到就是我们的主场馆区，就是在我们后面这一栋中正纪念堂最醒目也最经典的建筑。好壮观哦！那这栋建筑其实蛮有趣的，我们先可以从它的设计师讲，它的设计师是我们的杨卓成。那他其实同时设计的除了这边是我们的纪念蒋光过世的中正纪念堂以外呢，他还同时设计了慈湖陵寝。所以你会发现，就是我们的蒋中正过世的两个区所都是同一个建筑师设计的，对。那他当初设计这边的时候，其实参考了蛮多东西跟接近的，像我们以屋顶来说，他屋顶故意设计的就是
蓝跟白画我们国家什么东西的时候，有没有天空？对，没错，是国旗的配色，没错。那就是参照的是南京的紫金山上面的孙文的那个陵寝一样的方式所设计，所以就用这两个配色。然后它的方位是刻意的去朝向北京，因为对我们来说那边曾经是以前台湾的首都，所以就刻意朝向北京。然后我们看它的屋顶，你会发现它其实是有，你这样看大概会有几个角。在我们正面是四个嘛，所以后面也是四个，它有八个角嘛，所以它其实代表是四维八德里面的八德。所以他们就在讲说，就是说哦，就是当年蒋中正在台湾的时候，他有很多的很棒的品德，那包含这个八德。那最后一个最有趣的是，它前面我们有看到非常多的阶梯嘛。对。阶梯其实如果真的去数的话，总共有89阶。你们觉得为什么要用89？为什么不是一个整数？跟蒋中正有关？没错，跟他有关。年纪有关系啊，因为他走的时候是89岁。所以就为了这个园区是为了纪念他哦，走的是89岁这件事，所以故意把阶梯设成89阶，所以你刚好走上去的时候，有一点就是走完他的一生的感觉，这样上去看他的铜像，所以这就是我们主场馆当设计，所以你会发现，主场馆看起来好像很普通，可是它其实蕴藏了蛮多元素在里面，我觉得就是一个算在中间堂相对不要错过的小细节，对。那当然，因为今天介绍主场馆以外啊，我觉得我们都来这边了，而且你们前面其实也绕了一圈，很辛苦嘛，所以我就多知道，所以我就额外的带我们多介绍其他的场馆。所以我们就如果转过来呢，看我们前面啊，就是我们其实中正纪念堂除了看主场馆以外呢，还有我们的两厅院，我们对来看表演，所以有我们的戏剧院跟我们的音乐厅。那你们仔细看会发现两栋有长得一样吗？我觉得这样看起来蛮像一样的，可是老师会这样问，我就觉得好像一定要回答不一样了。对，你看，其实屋顶有点不一样，有没有注意到？有这边是有图案的，有图案，然后那边没有。对。你好厉害哦！非常的专业，大家来找茬，没错，你是不是很常玩？大家来找茬，没错，他就是其实很明显就是屋顶不一样，因为他们、真的蛮明显的，对。就要仔细看一下就注意到，那我们两个其实都是参照的是我们的北京故宫里面的两个不同的殿。那我们旁边这边呢，是我们参考我们的太和殿，然后这边是我们的保和殿，所以他们参考殿不一样，所以外形不同，然后所以你看它的屋檐的高低也相对不一样。对，但我觉得很棒的是，因为他们两个就是作为国家的两厅院，所以其实很多我们的重要演出都在这边，像曾经世界三大男高音来台湾演出的时候，就在我们这边做户外演出，当年其实广场也都坐满人的。所以中正纪念堂这么大，我们是不是还要再去其他地区域？是可以啊，那我们就再来绕一绕，想想下班的。我们是在想说你们已经绕完了，就交给你们走就好了，我就可以翘脚休息这样子。我们自己去晃晃。走，好，我们就继续出发了。好。我们就去别的地方慢慢看。这太不情愿了吧？难道是职业倦怠吗？那我们最后一个讲到就是中正纪念堂牌楼嘛，因为大家进来都会经过我们后面这个自由广场的牌楼。那我们先看牌楼的外形，它其实是参考中国的陵寝的设计的皇陵里面的神路牌楼。所以你如果去中国参观各式的皇陵啊，那你会进去走一段一段一段的牌楼，就会像这个造型。那再来呢是这个自由广场的牌楼，我们以前大家应该都会习惯称呼它叫什么？大中至正，没错，因为它原本题字是大中至正，因为是因应的我们的中正纪念堂里面的蒋中正而设计的。那特别是大中至正上面的题字，他们当年其实文献化有提到说，那些老师是当场来这边临摹写的，而且我自己觉得后来那个回忆录很有趣，他说他们那时候算时辰，哇。所以他们是要挑时间，然后在他们要排时辰，皇城吉日的时候，对，叫那个老师来提的，因为就是要因应蒋中正。我那时候看完说，哦天哪，竟然还要按时辰，而且如果他们没有办法来得及在时辰内写完，就要再算，再重写，就可能要再重来，就要再算时间，而且不能落款，所以一直不知道是谁写的。然后一直到我们不是有一年说，要换字，换成自由广场，然后那些字被撤下来的时候，当年那个书法在跳出来说这件事，然后他还说他当年就是很辛苦，因为要在那个时间写完，而且是就是要马上完，然后就落款上去，然后又不能留名字，所以大家都不知道谁，其实是还蛮有趣的一个小故事。所以现在看到的时候就是哦，如果想到以前大中至正的时候就有这一段故事，我觉得可以参考。那现在就变成是我们的自由广场嘛，自由广场也是重新注字，那采用王羲之的书法字型去设计的。那大中至正目前其实就收到我们的主场馆里面，所以如果还想要重新看那个
算过，你看那字是算过了，想再看那个极致的话，就是可以到我们主场馆里面。对，那这个就会是我们中间中央剧场周围帮大家今天介绍的全部的部分，这样应该收获都够吧。可以了，谢谢老师。老师，我在那边想休息了。谢谢老师，可以了，说的满满的。好，那我们就可以出发去我们的下一站喽。好，走。大家好，我是沈瑞。好，大家好，我是爱丽丝。这几个礼拜我们已经带大家走跳台北非常多有趣的地方，还有有趣的景点。如果大家还想要知道台北有哪些好吃好玩的地方，就继续锁定我们悠悠台北台哦。没错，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那我们之后见啦，拜拜。